共享街57号世界名酒鉴赏大会开始。首先欢迎各位参加莅临我们世界名酒鉴赏大会的现场。我们世界名酒鉴赏大会呢，从这个开始鉴酒以来，我发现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现象，那就是能够把这个家里面珍贵的酒摆到我们桌上来的人呢，估完价以后，被这个老酒龄估完价以后呢，价值非常高的人，通常都不太会喝酒。也就是说呢，爱喝酒的人家里面那种非常珍贵的酒基本上都已经下肚了哈，都已经喝掉了。那能够拿到台面上来很珍贵的酒的话，通常那个酒量通常都不是太好。不过呢，我们今天节目现场都来了一些酒神，都非常的厉害哈，因为呢他们从小就培育起这个他们的酒量了哈。首先我们赶快欢迎一下我们的贺一航贺大哥。Hello 大家好。我刚刚为什么这么说哈，就是说贺大哥哈，来，我相信很多年轻人哈，尤其是男人们，那酒量被培育最好的一个地方，应该就是在当兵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当兵的时候喝的酒是比较阳春的一些酒，就是比较便宜的酒。对，真正喝酒最猛的时候呢，是在秀场的时候。哇！秀场的时候，因为秀场每一场的老板做完秀就带我们去喝酒这样。嘿，然后每天喝，每天喝，但是在秀场里面喝的最酒量最好的不是男生，是谁？陈美凤啊，美凤姐啊，天哪，千杯不醉。那当年呢，我们当年有一档蛮好笑，就是有一档这个就是社会人士报的档，就来了七八个那种，就是属于那种啊社会人士这样，就想请美凤姐呢去喝，就是吃宵夜，然后就交代我嘴这样。结果最后呢，是他开车把这八个人送回去这样。这么强啊！太强了。他没有醉，然后别的人全部都醉了。他真的不会醉。那你呢？我大概是醉完醒过来，吐一吐，再喝，喝完又挖完又睡，这样子就变成这样子。可是我那时候没有零检就是了，开车带他们。没有。据我所知，你的酒量应该是很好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刚刚讲说当兵的时候哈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贺大哥呢，总共是当了8年的兵，神农，然后神农小组的，而且呢，他是跳伞，高空跳伞，高空跳伞的伞兵，然后呢，他又是士官长，哇，大家都知道曙瓜丢统高地咩？曙瓜丢这个名称，现在暂时先不要讲好了，很敏感。对，这个官衔不太好用，现在是。但是呢，司官长以前在部队里面嘛，是那个，比如说那个这个位级的人都还要敬畏。其实我们司官长并不大了，但是你当一个跳伞的这个教官呢，对，我们的学员都是一些军官、校官，甚至有那个空军的一些飞行员都来受训。那你们跳伞的时候是不是也要带一个那个行军酒啊？没有了，一边跳在半空当中的，没了，不干了，不行，就是跳完回来以后，就是在餐厅里面喝起来这样子。哦，对嘛，你看还是要喝一杯两杯这样子小酌一下啦哈。好，来，刚刚介绍哈，女生的酒量最好，那就是许胜梅，来，霸王醉的许胜梅。什么？我带来的酒都很烂惨，因为好的酒我都喝光了。哪有你的？你的酒算是带来里面最高等级的。是吗？上次对啊，上次是那个霸王醉，到现在那个老酒龄都还一直念念不忘。对啊，听说还超过金酒哦。对，有人要来报仇。没关系，有人要来报仇。聂建宗，聂教授，大家好。来，金酒的董事，我们待会我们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哈，再把那个霸王醉拿来跟那个金酒 PK 一下 ，PK 一下，因为我们都是白酒，对不对？下次其实可以来拼一下了。该不会你喝光了吧？没有，我保存着，我当那个把它供在我的店里镇店之宝。好，来，见酒师老酒龄，欢迎你。好，首先欢迎贺一航贺大哥哈，你刚刚讲说陈美凤美凤姐的那个酒量是最好的，是。那男生里面呢，应该是你了吧？哦，不是。还有谁？男生应该算是于大哥，于大哥酒量最好，酒量最好。可是喝完酒脾气不太好啊，所以酒品比较差一点。不能讲酒品哦，不是不能讲酒品，酒的脾气不太好啊。对，酒的脾气很难想象哈。这个其实我要上这个节目蛮挣扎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我很怕这些东西呢，万一它的价钱太高，结果国税局就来说，你有不少的财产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想说，这个酒嘛，没关系啦。如果他愿意呢来抵税的话呢，我也乐意把它抵掉。贺大哥，你大概不知道老酒龄的估价的方式哈，你放心好了，这些酒哈国税局还盯不上眼。真的吗？对，真的了不起面摊可能要那个花一点点钱
切几盘卤味过来这样子。我听讲你吃个野人毒草这样。唔，你无讲你叫小贺。你把猜到好啊，你大家好相好相敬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啦哈，我们请贺大哥来看一下哈，这是他家里面珍藏的三瓶酒。我刚刚有讲哈，就是酒量好的，通常家里面好酒都已经喝掉了啊。那贺大哥刚刚讲说他的酒量不是那么的好哈，所以可见他珍藏下来的酒应该是很好的哈。没有没有，这个哇，这个我们这样先从这个年代比较近的讲起来了，好吧？这瓶酒呢是蒙古酒，对，当年呢有一位蒙古来的一位朋友呢，在25年前呢送我的，送我的，25年前送我的，他到底他那么久。你这个代，那表情刚才我怀疑，敢不敢啊？那叫，这酒看起来很不可思议耶。不是真的，他20几年前送我的，那时候我还在秀，还在秀场。我们可以把它拿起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哈。20几年，我也觉得好像也不太可能吧。20几年，不是我干嘛要骗？因为这个酒的确是20几年前你要送。二十几年，蒙古的那个工艺水准有到那么高，里面都可以这样子啊。哦，真的是这样子。它里面是什么？来看一下，金箔是金箔。金箔酒，哎，这扒起来。金箔酒大概20年前流行的啦。哦。那时候贺大哥还在秀场。我还在秀场的时候，那送我那个人，送我那个人是蒙古人，长得彪形大汉的，嚯，那个样子看起来就是跟你那个外形蛮像的。蒙古，可是你是迷你型的，他是彪形大汉大号的。进去我早就怀疑你是蒙古人了。我觉得我可能有混到，哇！哎呦，怎样？这个卡住了，来，哇！哦，你看，真的哎，你看它上面有一个吊牌，那个为什么它里面有一头马呢？因为我是属马的。哦。哎，所以他当年送我的时候就是这样子。这样。里面呢有一只马哈，对，然后。外面这边有一个吊牌，这个吊牌的话呢，成吉思汗哈，所以可见那个贺大哥讲的没有错哈，是蒙古来的酒。然后这个酒，蒙古这酒是白酒还是伏特加？应该是白酒类的啊，白酒类的。然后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里面有金箔。贺大哥，这金箔有点少哎。大概。我总要放金箔，我总会把它拿一点出来卖吧，就是。没有，金箔看起来是比较让高级的质感比较好，嗯，哦，是一种黄金嘛，人人都喜欢，但又比较贵，所以它稍微放一些，稍微放最少的质感就出来了。它只要放个几个月以后，它基本上有放金箔的酒，它的柔细度会比较好一点，这是事实啊。我们有时间非常小。好，老九零，来你帮我们解释一下它上面酒标写什么？对对对，你来解释。我要搞啦，我人已经来夸几嘞嘛。你看不啊哈？这又不是英文，还是蒙古文的，我们看不懂。对啊，这真的是蒙古来的啦，怎么办？所以，然后上面的话，你看它上面的话有贴这个。对啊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封条也贴这个封条。来，这个机会它应该也是专卖的，也是专卖的哈，蒙古当地专卖的酒。他因为他五十五码，他送我里面这一头马的，对，就是象征这个意思。那时候是为什么会特别送你啊？因为它就是它有限量编号，有限量编号哈。有，哎，你讲啊，这款应该是不是假卖的掉了啊？应该是不错，不过这个恐怕没几个人。你为什么讲恐怕的意思就是没几个人看过了？哦，不是你叫小号了？哦，安尼。老九零，它这个是36度的，对不对？它是伏特加，它是伏特加，对不对？对，36度，所以还不是白酒。我们之前算蒸馏酒。我们之前来过一个那个金箔酒，可是那金箔酒我记得是白酒。哦，还不是伏特加，它也没有标年份，所以这个东西有看它的纸张应该有20年有了，但是纸张不会是假的吧？不可能，这个没有人去仿，这个没什么好仿的嘛。那你自己本身有没有去过蒙古啊？我没有到那么远，没有到那么远的地方，顶多到嵩山、少林寺的呢，到河南这样。好，来年份看不到，有吗？看到了，哪里？哦，已经把地球啊哈 ，walking 哈，让来勾起来哈 ，walking。好，来，如果是我讲错的话，你可以纠正我。我们一般节目的规定是说，讲错的话，年份看错的话，就开来试试看。这个有规定哦，你来的时候在领钱的时候有签一张那个意向同意书啦哈。那个本节目所开的任何的酒的话呢，都是由来宾所供应的。对，好，来那个贺大哥，你自己估的话是估多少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叫我估，我实在是很为难。为什么？因为
这个酒当时送我的时候，他只是不过送我一个当个好像一个伴手礼一样。对，那我只不过买了很久。那到底这个叫高粱酒，我就打听一下高粱酒在外面一瓶大概多少钱，好一点的，然后年份怎么样的，我就随便跟师傅在外面讲说，阿内拉几万块后了，算是一万块这样。后来一勾几万块了，几万块了，要啦，因为里面也有放了一只马，还有一个金箔在上面。喔、高粱和高粱不一样，怎么会贵呢？黄金的价格涨成这样了，对不对？那个我们来聂教授，来聂教授，聂教授那个财经的名教授哈。好，黄金这几年飙翻，然后最近当然是回档了。回档。那光是你看一下哈，这里面这一个黄金的话，这样子价值多少？不过我觉得你看黄金怎么切，我觉得像现在强调叫纳米黄金啊，就是用纳米科技。的技术把它切到非常微细，而且它这个就是你微细到，其实人家觉得喝进去对身体是好，是健康。你不要以为它是金属是不好，但是我觉得它就像刚才老九人讲的，只是要增加质感，只放了一点点，你会发现它并不多，也是让人家觉得有黄金的感觉。所以聂教授，你也嫌它太少了，对不对？对，非常少。这个大概放差300块、200块。怕亏来，阿哥加放一挂黄金对啊。啊，贵就贵在那个黄金呐，哈。不是，也不是贵在黄金吧？应该会贵在黄金吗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贵在黄金。好，我们来请这个老九连帮我们估一下哈，蒙古来的金箔酒哈，马到成功金酒哈，来，目前市场上的行情价是多少钱？这个依我个人哈，从外表来观察，又是巴嘎的话，它基本上售价应该在3000块而已啦。但是哈，送给贺大哥。从蒙古带来这个心意，我相信10000块哦都不止啊！对对对，哦，哎呦，你安尼，你安尼讲，我咧叫小二，你叫小二，你安尼讲，我听个心情个 spring 这样啊，系啦系啦。哦，实际上3000块啦哈，差不多。我认为他在卖的价钱应该会定在那。其实大家去市面上看 Vodka 本身的价格就并不高，不高，不高。对，但是啊，你放了20几年，没有，不是20几年，应该要更贵才没有。他真的不是20几年，他酒太多了。那到底是几年？年份是哪？2001，哪里？也要在这里？真的假的？好，你2001噶？真的假的？哦，这边哪来？这个。没有啦，这应该是编号，刚刚没有没有没有，2001不是啦，这应该是1792001，这应该是那个账号还是什么东西吧？账号啦，它是前面它那个是它学国外的什么第几周2001这样啦，或第几批啦？哇，这个到底谁看错啊？这是2001啦，确定啦，确定2001有啦，那个西洋的写法都是。年份写在后面，2001不是我讲，然后呢，17日9月这样子。可是这个酒，9月17号，这个酒真的是在当年人家送我的，怎么变2001呢？它上面是这样子，你记不丢啊？还是差不多啦，十几年了，还是他叫你2001要喝掉，你没喝掉，那现在可以开了啦。对啊，马年要到了啦。其实我们，你老婆都在微笑呢，他。也支持开这一瓶啊！哎，我也吐一下好不好？其实我常去大陆，他有的大陆他里面卖酒，什么酒都有。其实我也看过那种，就是那种包装漂亮，里面放点金箔，然后里面有也有香东西的哈。其实不贵耶，尤其这支巴嘎，其实我觉得几百块人民币买得到哎。几百块，是给是给是给。你如果到大陆有一些几百块也是3000块，600块就3000了。金酒公司的董事恭维啊，哪贵百块啊？600块哦，是给。去打修改。好了，去打修改。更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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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更小。聂老师，那像那里面有金箔，你也不要跟人家说成这样，对不对？好好的开始要介绍。我给你两面也当 boss。这个是蒙古，这是蒙古来的嘛？这小蒙古来。下次叫你蒙古的朋友去找那个聂。后来记得看红啊啦，好，记得看红蓝奶款啦。这个太厉害了。不是，我们来看这，你要先，我们要先顾这个哈。好，来先顾这个，好来。这个是我爸爸教给我的。哦，传家之宝哎！这个从马祖哈带过来的酒，那个时候呢，他拿过来的时候呢，在马祖几年我不知道，可是在他手上呢，交到我这边呢，大概有40-50年有了，这么久啊？那么久，这里面还有酒吗？还有酒，有酒，有酒。它标签我拿起来哈，标签我尽量不要碰到它，有点脱落，算是满满的哦，没有，有蒸发掉一点。对，但是已经算是保存非常不错哈，因为它的酒的话，应该我在摇，大概可能有到这边。不是，我现在变讲年份的时候，有点会怕。我们假设它30年就好一样，好不好？好，不要讲40年了哈。卖光光四十年啊，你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其实这剩也出来了哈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恭祝总统蒋公呢80进8的那个华诞，然后背着背回华诞哈，然后呢是马祖全体军民敬起。爸爸是军人吗？他朋友是军人。
所以是朋友送给爸爸，送他了，对，这样子。好，然后这边有写，哎呦，中华民国63年，对，1974年，88华诞67年，因为蒋介石是民前25年生的，啊，那不我们丢了哈，这样算起来39年了，道歉，39年，40年，差不多，已经快40年了。你看他的那个标，40年哎，哇，都比盛美还要老了哈，对嘛，我来你看一下，是，你看一下这个标签，全部都已经哇裂开了，然后很好玩呢，我刚看到一个字，无啦。哪里？地价表。无啦，它有一些个无。无哦。是无吗？为什么？无啦，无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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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不知道大家看得出来吗？好，这个什么字？我看到的是另外一个，你一定看不到。寿是吧？不是。万寿无疆。江字。江。对对，这边有一个江字，万寿无疆，所以这边应该是写的是万寿无疆，因为这应该是寿酒嘛。对，所以这个是祝寿酒，然后上面这边呢还有非常多的这个寿桃，这支酒呢其实是我们节目里面第一次看到的啊。然后后面看一下哦，马祖酒厂没有错，后面这边底标这边呢有一个马祖酒厂，但是这里面到底装什么酒啊？高粱，高粱，我喝过高粱，高粱，高粱，同一款的。同一款，这个还有不同颜色。现在闻不到，你现在闻得到，本身早就蒸发掉了。哪？上次王梦可能闻得到吧？每一瓶拿起来都闻到。那喝过再把它装回去。不是不是，这个酒的会漏。哎，你的头不要动，头不要动，疯子了。会碎掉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因为这个，哎，这种瓶装有个好处哎，因为它不透明，它断头断多少，你知道吗？这有差。那个称重或者像那个金酒，它有的太久，之前我带那个也是60几年啊，对，那就看得出来它只剩1/4或2/3，那个价值。可是它这样子摇，应该知。水位很满，但是老酒里它这个到底有没有可能喝大哥自己喝掉，然后再装水进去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因为这个没有动过，没有动过，怎么知道没有动过？因为如果你现在一打开就断掉了，因为它这个酒没有蒸发的时候，软木塞是撑着的。对，而且现在软木塞很脆弱，你一拔就断了。哦，如果它有蒸发的话，就是缩掉了，缩掉就可以动了，就可以启动它。那这以前有一个碎条。防伪的是封过来，但是年代久远，它掉了。啊，他喝大哥爸爸为什么没有喝啊？他也是觉得就是蛮可爱的东西吧，就是他也不想说一定把它喝掉这样。啊，这种酒应该爸爸很多啊，因为朋友在那边的话，经常3不5时就会送几瓶过来。还有一些了，还有一些的。其实嘛，那么完整的就剩这一支了。其实我随便拿一支来吧。嗯，然后还有一些的。有好多。你看随便拿一支就已经40年了。而且他们家很多这个酒哎。其实过去民国50-60年妈祖东引的酒比金门贵，因为它数量很少。对。然后后来是因为70几年，他为了赚钱，哦，就是拼命做，复刻版也做，然后量一直做，然后酒也自己做不出来，又从公卖局进过去，然后加上酒质不好，因为生意太好，他的问题出在生意太好，他在收藏界里面马祖是比金门高的，在民国50-60年，终于在70几年他自己把自己搞烂了，那找其他的酒喝起来到底有比金门高粱好吗？还是其实它的大区跟金门高粱并驾齐驱。那东引的高粱酒陈高，对，跟金门酒各有特色。可是有时候他们高粱喝起来真的是让人家摇头。早期的高粱有的很难喝，非常的难喝；哎，有的很好喝，它的品质落差太大了。以前他们那个阿兵哥在那时候还在驻守那个马祖的时候，有时候跟那个就是对方对岸有些什么什么什么肉搏战或干嘛，枪林弹雨之下，中弹的时候就拿根棍子给他咬着，就是消毒，这样把他子弹拔出来，这样真的是这样。那是对日抗战的时候吧。我起来很吐槽笑，两个我要吐你看卖咧。哎呦，好啦，那来看一下啦吼，而且这坑是40年啊，我够老了。三个啦，这差不多对面个一个啦，这差不多多少岁？你给我客气啊，这差不多多少岁？我跟你讲，其实我真的不会讲这种价钱，就是因为刚才这个讲我是随便讲的，那这个我们天然酱这个我也不会。有啦，我觉得你这个其实还蛮合理的，那瓶我是觉得有点怪，就是。好了，今天买。几万块来哈，好，国税局被锤的啊，好，来几万块哈，好，我们请老酒林帮我们鉴价哈，这个来自于马祖酒厂的哈，全体军民所赠送的酒啊，那已经有40年了，珍藏40年，目前市场上的行情价是多少钱？4000块。几杀青几细青了，这个放40年呢。其实妈祖的酒在当年这个大概卖多少啊？八十块，八十块，一百块，80块而已啊。
对对，那时候很贵啦，哦，那时候很贵呢。如果这样子想的话，其实增值好像还蛮高的，40年前总统那边房子一间呢，差不多才20万呢。所以买酒不一定是聪明的，你要买对酒。如果当时你买他的大曲酒的话，大曲酒的增值幅度哈，它比较便宜啊，增值幅度还比这个多。因为马祖的高粱跟马祖的食品的，就是一直让人家觉得就是说风险高。它里面装药酒或装高粱，大家搞不清楚。第二个它啊，你怎么搞得清楚这个？因为我喝过的都是高粱，如果药酒它贴的税条会不一样，但是这一批酒没有药酒。哎，我问老九零哦，那个马祖酒厂有没有可能同一个瓶子里面呢？它有装过高粱，也有装过药酒的。有，常常有的事情。那这个尤其在民国60几年、70几年。这个没有，这个是高粱，我喝过都是高粱。哦，好，啊，那来跨机嘞啦哈。法国的这个古地干邑啊哈 ，SO， 哦，这些应该洗干嘛给过吧？这些讲过啊，这个酒的来历啊，就是这个是法国那个代理商在新加坡呢送给我妹婿，我妹婿带回来的。那年代呢，应该是很久远的年代。但是我这边看到老九零这边安尼看，我正经我无想到佮讲落去。不妙哦。啊，不然呢，麻烦你个鉴定一下，安尼好不好？你个鉴定一下。你说他是新加坡的代理商？他是一个代理商，因为他这个酒是这一瓶酒的代理商送的，是不是？对，他说当时呢，他代理他这个时候他送的时候呢，全世界只有两瓶酒，一瓶送给我妹婿。这地方看过，应该是没看过。全世界只有两瓶啊！他说当时只有两瓶了。那台湾呢？台湾应该没有啊。他说全世界两瓶，应该没有。酒标你把人家弄掉了，没关系，那个酒标在那里。没有，每次那个老酒零说那酒标一掉的话，就扣两成的。他本来就亏。扣五千块。有拉皮，一共本来可以带了。我给你。哎，全世界只有两瓶哎。哎，这个。老九，你这个是不是也曾经来过我们节目里面啊？同一个那个谷地的酒，那个不是谷地跟高地是不一样的。啊，谷地有没有来过啊？没有。哎呦，他这里面，哎呦，你这可能派去啊啦。那我可能派去。你看伊迄沉淀物。哎。真的吗？是放很久了，对吧？来给大家看一下哈，底下这边有一会这个有没有？底下这边。可是这个酒没有开过会坏掉吗？我就很怀疑这个问题。你要保存不好还是会坏啊？啊，放久了以后，你就可以给老婆拿去做那个糖醋排骨。哦，是是是是。对，whisky 吗？对，这是 whisky， 没有白兰地，白兰地，白兰地，所以有沉淀物。一般红酒沉淀物哈，沉淀物其实是软木塞跟焦糖的沉淀都有可能。我看一下。哎，可是哎，它这个里面上面呢，这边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还有一个酒糖的沉淀，这边还有一个酒头哦哈。然后它可是它的时间没有写，这边还有一个水晶的酒头，然后可是时间没有哎。老酒零，这刚好吸干了，没看到哎，没看到，看不到，找不到。这瓶酒其实也有蒸发，有好，找不到年份哎。哎呦，你看新，哎呦，搞不好真的像考验老酒零了。老酒零还没看过这瓶酒，你看他看了那么久。对啊，你真的没看过吗？没有，因为酒几万种，全台湾只有你这一瓶了。糟糕，国税局真的要找你。他讲两瓶的事情是有可能的，他讲两瓶，那是新加坡两瓶。对，你怎么跟台湾这一不不不是的，他可能是全世界就送了两瓶的，做很多瓶的。来，贺大哥，你赶紧搞搞老子哎！你有没有看过贺大哥以前在秀场的时候啊？旁边的小弟都被他扒那种哎！哦，没有没有，不是那是于大哥，那是于大哥，你们都被于大哥扒的，你是被扒的哈？对了对了，啊，你现在大哥了，等一下啊，不行不行，好了，你自己估多少？外公哈，这个酒我真的是，我对酒的价钱是很外行，对对，但是呢，就是因为制作单位讲说叫我自己就随便讲个价钱，我是认为啦，我自己认为说大概有十几万的价钱了，十几万，十几万。因为它真的很久一瓶酒，而且台湾没看到。在你手上放了多久啊？哇，从我在秀场，我妹婿给我那时候，它都20-30年前的事情了。已经20-30年。20-30年前的事情。哦，那也久了，20-30年。是新加坡的一个老板送他的。好，如果它全世界真的是限量，而且呢没有几瓶的话呢，真的搞不好有这样的一个价格哈。所以贺大哥，你挖什么啊？这么贵哦？15万哈？不是啊。这个有时候我先看一看，我估一万变3000了，估一万变4000，那这个东西我在想大概没有超过2万块了。
哦，你管那个秀场老板是给你的送礼？不是，那是新加坡一个酒商，哦，一个代理酒的一个老板。哦，他有去秀场看过你的节目。他送给我妹婿，因为他叫妹婿带给我这样。哦，不是你的粉丝啦，应该算是看过我们的表演。这个真的都没有日期，怎么会？对啊，怎么会？就是自己的酒厂是。好，来，我们请老九龄帮我们估一下哈，谷地的 SO 哈，目前市场上的行情价是多少钱？2000块。你去死啦！你去弄扁。贺大哥，这个冷清娘呢？没有，我跟解释一下哈。第一个，他喜欢开这罐好啊啦。第一个，我卖给你开3000，卖给你开4000。第一个，它不是真的水晶啦，这个是防水晶的一个玻璃瓶，它不是含铅玻璃的那个水晶玻璃。第二个，它也没有所谓的什么限量，它根本就没有，这是一个常态销售的酒。你怎么看出来它是常态销售的酒呢？因为它这个都是开模的，都是很标准的模具，不是那种它公司自己去做的限量的编号，完全都没有。还有它会沉淀这么多哈，它焦糖增色的这种已经比例很高，这种酒通常来讲的话，它的酒质是很普通的，不是不纯啊，是很普通的。哦，然后你敢够要听落去？然后他也不是贺大哥目露凶光了，他也不是大厂牌的，哎，但是我是替他很久没有练拳头了，不是，我是怕他国税局找他，我本来想估150万，但是他觉得过年就不好过了，就你月币也可以估啊，我是怕那个国税局找他，贺大哥我敢不敢哈？你还是把它喝掉好了，是啊，我觉得你们这节目蛮有意思，就是大家来看，这次很开心嘛，对不对？不管什么酒，它价值也好，不价值，它总是有一些故事这样，大家听一听就算了，也不要说一定要怎么样，听一听就算了，这种东西的。2000块，老公好，不用了，老公，买一波赚了，我是老了，我告诉你，我就说嘛哈，贺大哥那个酒量一定很好，然后呢，他那些朋友酒量也很好，你说家里面能够存有什么好酒吗？有好酒也被那些好朋友全部都喝光了，然后会留下来的酒的话呢，基本上呢，不超过5000块，不超过5000块，然后呢，只剩下自己的回忆。我现在是含泪在包装啊！你看一个蒙古的啦吼，啊一个马祖的啦吼，啊一个新加坡的，哇天哪，不得了，环游世界，马祖呢，林默娘呢，你们这样子估他真的是啊，不过碰了20年啦吼，快变100个了，谢谢啦，谢谢，多谢啊吼，谢谢贺大哥，谢谢。好，来，清酒公司的董事，我们的聂教授这一次又来血池哈。上回呢，他带了聂家家族酒，没有错，聂家商务酒，聂家家族酒。结果呢？结果好多人在问我说到哪买，还真的他们很多人说到底，因为我学生很多都哎，他们完全没有质疑，都还在请教我，想叫我拿去开来喝。真的，至少没有加香料，至少没有加香料，这一点是很不错的。对，我们上次喝过啊，我自己也觉得蛮好。我记得我们没有喝到那个最好的最好的，对对，我们只拿了红色，因为这是不对的，这是不对。下次我去，你要再带一瓶，好不好？你要跟下次把那个黑色带来，你要跟盛美好好的学一下，人家盛美的话都把好酒直接拿来我们节目现场直接就直接开了。对啊，10000多块，10000多块直接开了。什么时候要来 PK 一下？是有时候慢慢学习，好啊，下次拿来真的拿来 PK。好的，我也带，真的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一次呢，这个聂教授呢又带了好酒来哈。来，我们先看的这一瓶酒的话哈，等一下要请贺大哥来稍微比较一下了哈。是是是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瓶酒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来，教授，这瓶酒哪里来的？因为这瓶酒要拿到不容易，那我也没有说我自己要珍藏它，因为这一瓶它很限量，它有限量，所以一般呢，你要拿到它，你可能要排队买，要不然的话，你可能就要配合节庆，有配合活动了。这是金酒公司的行销方式吗？不是不是，是的，算是它，但是因为这样讲哈，我们这有三款，你不是买不到，是这一款的比较不好买。好，那因为我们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一款，然后我们先看一下这一款哈。那德国的感觉做起来在酒里面的呈现是比较好的，对。但是其实他们两个量是差不多的。其实我们应该这么讲，我们应该就是说凭那个凭手算，因为我们都不敢再来喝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样讲好不好？我们不是讲，我们不讲。你给我小后，你看你把我领到嘛？我们到底是幸福的，看金国酒。